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别致电影。今天要给大家介绍一部题材新颖的悬疑惊悚佳作《寄宿学校》。雅各布每天晚上都会梦见一个脸上带血的女人，她狰狞的尖叫让母亲很崩溃。第二天，外婆就去世了，妈妈非常伤心。葬礼上，雅各布遇到一个奇怪的老人，对方神秘兮兮的跟他讲外婆喜欢磨牙的事。一次家庭聚会上，雅各布认识了克里斯汀，他们在房间里讲述着各自家庭的情况。雅各布在学校被欺凌，嘲笑是娘娘腔，独自在家的他放着唱片，穿着外婆的女装，随着音乐跳起了舞。不料这一幕被继父看到了，继父说他可以把这件事当成秘密。随后雅各布被父母带到一所寄宿学校，雅各布的室友菲尔因为遭遇火灾，面貌丑陋。第二天去吃早餐，在他那见到了几个举止怪异的同学。意外的是，克里斯汀也来到了这里。这所学校非常古怪，谢尔曼医生同时扮演着校长和老师的角色，还有一位谢尔曼夫人负责管教。学生们只有7位，抽屉里也只放着3本书。克里斯汀撒谎去上厕所，实际却是潜入校长办公室。他告诉雅各布，他发现他们的身份竟然都是假的。弗兰德里克和埃尔伍德因为一颗球殴打了起来，雅各布上前阻止了2人，并带着埃尔伍德走了。晚上，菲尔说雅各布走路像女孩，这让雅各布非常不爽。他们在屋内听到了诡异的声响，循着声音，他们看到了埃尔伍德跪坐在地，用头拼命撞着墙，他的身上沾满了屎，房间里恶臭无比。其他同学捂着鼻子躲开。雅各布决定带着伍德去洗澡，却意外发现弗兰德里克惨死在了厕所。谢尔曼医生让大家都回自己的房间休息。这时克里斯汀找到雅各布，可以趁着谢尔曼将弗兰德里克尸体被带出去的时候逃离这个地方。逃离中，2人发现谢尔曼根本没有离开学校，那么尸体又去了哪里呢？他们回到学校见到了谢尔曼，谢尔曼让雅各布独自回房。离开的路上，他听见克里斯汀被抽打的惨叫声。第二天一早，雅各布去了谢尔曼办公室，谢尔曼告诉他弗兰德里克不是自杀，而克里斯汀之所以会在这所学校，是因为他杀了他的亲哥哥。谢尔曼想让雅各布成为他的帮手，照看学生不要犯错。夜里，克里斯汀把雅各布喊进了房间，在雅各布的质问下，他承认并描述了杀害弗兰德里克的经过，却只是为了创造离开的机会。克里斯汀威胁雅各布穿上裙子，不然就杀了埃尔伍德。他强迫雅各布跳舞，甚至用剪刀将自己的长发剪成短发。2人在房间里跳着舞，突然克里斯汀拿出剪刀刺向雅各布，反被制服，在床上狠狠暴打。克里斯汀却说自己是故意这么做的，他甚至说第一眼见到雅各布就爱上了他。2人又来到了菲尔的房间，3人对着天花板上的银河陷入沉睡。雅各布再次来到了那个诡异的梦境，梦境中屋子里有一位士兵和一位美丽的女子，还有其他人。苏醒过来，他就听到奇怪的声音，想去找埃尔伍德，却发现对方死在了自己的床上。他回到房间，看到克里斯汀仍然在睡觉。那到底是谁杀死了埃尔伍德呢？雅各布听到楼下有人在交谈，他下了楼，听到谢尔曼医生喊谢尔曼夫人称为亚当斯小姐。躲避中，雅各布来到一间屋子，在那儿他看到死去的弗兰里德克被藏在了冰箱中，对面的冰柜里还躺着一对男女。雅各布摸出了男人身上的证件，发现他才是真正的谢尔曼医生。听到异响的雅各布躲了起来，看到的是亚当斯小姐拖着埃尔伍德的尸体走了进来。他正机回到楼上，又看到埃尔伍德的母亲拉姆齐夫人来找谢尔曼医生。交谈中，他们谈到共同签署的合约。拉姆齐夫人要见埃尔伍德，表明自己当时是一时糊涂。谢尔曼医生告诉他，埃尔伍德已经死了。悲伤没多久的拉姆齐夫人说自己的内心如释重负。亚当斯小姐的突然出现刺死了拉姆齐夫人，谢尔曼却说这是多此一举，自己早就给她下了药。正说着，他就把亚当斯小姐割喉杀死了，这让衣柜里的雅各布非常害怕。而谢尔曼早就知道雅各布躲在衣柜中，极度震惊的雅各布听从对方的要求处理着尸体。接到消息的门卫克劳德来到这儿，不出意外被谢尔曼杀死，他还将对方伪造成被柜子砸死。谢尔曼打算将这里烧毁，他告诉雅各布自己是跟雅各布继父签署了合同，要求他永远不会回到家中，而妈妈真的以为这是一所寄宿学校。他们将尸体都拖了出来，伪装火灾现场。谢尔曼开始在屋子里撒上助燃液体，并用火点燃。他交给雅各布一把钥匙，让他把所有的房间都反锁。没料到的是，自己会被雅各布杀死。谢尔曼倒在血泊中，到死都没能说出自己是谁。
克里斯汀站在楼梯上喊了雅各布，他让他去把其他学生喊醒，让他们逃下楼离开这儿。而雅各布痛恨克里斯汀杀害了弗兰德里克，将他锁在了一间房间里。随后他脱光了自己身上的衣服，全裸地走了出去。孩子们站在屋外，看着火焰吞噬了整个房子。解救了的孩子们一个个被父母领回了家。母亲赶来抱住了雅各布，雅各布又看到了那个梦境，那是年轻时候的外婆，穿着那条裙子格外美丽，而外婆杀死了那个士兵，满嘴鲜血。雅各布醒了过来，他发现自己口中都是血，听见母亲在屋外的哀嚎，那是继父的毒药发作了。他用鲜血染红了自己的唇，露出了一个满意的笑容。这是一部令人眼前一亮的电影，因为孩子的特殊性，竟被签下了可怕的合同，残忍地揭开了亲情的面纱。影片画面复古而华丽，故事情节的反转也格外的抓人眼球，即便是男孩穿上长裙也能绽放美，关上灯也能看见满天的星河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不见不散。